人为保命，什么话都说得出来。小姐，早知道我看你就不对劲儿。白冷舌头上都能跑火车，千万别让他的话给蒙了。你说我编这些瞎话蒙你们，我图什么呀？保命啊！看我们小姐心软，想让他放了你。命是个什么东西？我不知道。 我还真犯不着为这点小事儿费唾沫。我还有话要问他。别紧张，我手里可没枪。丫头，你爹也没教教你怎么绑人啊？绑得这么松，挣不两下就开了。那。 那军火你们找着了吗？被你爹和上官瑞劫走了，后来被棺材瓤子劫了活，挖了个地道，全给顺走了。他们火急火燎的找你，就为这个？对，这些军火要是落在我们手里，是为了打鬼子；可是要是落在你爹和上官瑞手里，那就是为了卖钱发国难财；要是落在鬼子汉奸手里，是为了打中国人。这些事儿要是放在你们身上，怎么办？ 我们凭什么信你啊？因为我是中国人，我凭良心说话，不像有些人，连好人坏人都分不清楚。我信他。他到咱镇子之后，没做过一件坏事儿，没杀过一个好人，说他做的坏事儿，都是从别人嘴里传出去的。小姐，你现在放了他，你就不怕他？ 拿了军火以后回来找你爹报仇，杀父之仇，一个爷们儿谁能不报？没错，我是想报仇。在参加八路之前，我天天都想着报仇。可是当了八路之后，我知道，我爹杀了很多人，有坏人，也有很多是好人。如果那些被我爹杀了的人都找我报仇， 我得死多少回？爷们儿，要报仇就得报大仇，给全中国人都报仇，这样才能洗清楚我爹做下的孽，我才能堂堂正正顶天立地当个汉子。当八路能明白这么多事儿？当八路的好处还多着呢，要不然，为什么那么多人都抢着当八路？ 成，白了，我信你这一回。你救过沙湖口不少人的命，这次就当我还你个人情。我送你出城。站住！大半夜的干什么去啊？ 兄弟，团长让我们到军部给司令捎个信儿。有手令吗？没手令，一概不许出去。团长的口信儿都是军机大事儿，你们耽误得起吗？把他让开。你是几连的？怎么看着眼生啊？四连的，上午抓白狼的时候，我就站你后头，没看见。 站住！看你这身衣服怎么面熟啊，好像是胡团长的。哎！哎！你下手也太狠了，他们可以不用死。他们看着我脸了，送走你们，回来还是要杀你。走吧。 就到这儿，谢了。别废话了，把你们送出来，是不想连累刀爷和虎妞。咱还没真正比试过，下次见面，是敌是友还不一定。哎呀。
这个沙湖口有意思的人还真不少。啊，你刚说什么？我说你小子在柴房那么能吃，饿死鬼托生啊！不是，我都2天没吃饭了。贝呀，怎么样了？我日他个祖奶奶，玩了半辈子鹰，还让鹰给捉了眼。那二姑哥还在他们说话怎么办啊？没事，我晾他们也不敢怎么着。他们要真把二姑给宰了，他们也不会有什么好果子吃。赶紧撒出去，我查查棺材瓤子在什么地方。好，哎啊，吃饭了吗？哎，没有，我这不都等那一天了。赶紧给他们。哎，你给我干你啊？呀，真香呀！那这葱哪弄的？说什么说？吃还堵不住你嘴啊！啊，昨晚枪响，听见没有？听见了，三更的时候，又让他给跑了。这个小兔崽子，比他爹能耐可大多了。大爷，听说又让白兰给跑了？你问我？啊，我问谁去？待会儿我上上官热的司令部。看看用个什么招收拾这个小兔崽子！导演，我还听说昨天守城那四个当兵的全是没心中弹，还是一颗子弹打进去的。您说说，这活人哪能有这本事？这白狼不是已经成了精了吧？等你见了他，自个儿问他吧。都是跟了我十几年的老兄弟，身后都还有一家老小呢。老刀把子，他们都是为了保你的沙湖口才丢的命，你说这账咋算？人又不是我请去的，你什么意思？老司令，我爹的意思是说，这几个兄弟可不一定是死在白狼的手里。那还能有谁？我刚才看了眉心上的伤口，只有用撸子才打得出来。可白朗和他那位手下用的是大眼盒子，枪口可要比这个小。要是有人还有白朗这样的手段，那可就麻烦了。那不是白朗，也一定是你们沙湖口的人干的。司令，沙湖口的人使用的大多是老套筒、汉阳造之类的长枪短枪，很少。有也大部分是盒子枪，倒是一团的特务连有人使路子。难道是我们自己能干的？不，司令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可能还有另外一拨人在找军火，可军火也不见得就在白狼手里。那还能有谁？上次在山洞，你不是都亲眼看见了吗？我们只是看到军火被搬走了，可如果真是被白狼给拿了，他肯定先想办法把军火给运出去，干嘛会大白天的冒险到沙湖口来？跟他在一起的还有一个干瘪老头，叫做棺材瓤子，据说是个盗墓贼。您说这俩人之间能有什么交道好打的？你是说这军火跟棺材瓤子有联系？我们在山洞里发现那条地道，可不是一两天就能挖出来。洞口很窄，只容得下一个人通过，恐怕只有专门吃这碗饭的人才做得到。这个狗日的，这个老不死的东西！所以我认为，白朗八成没拿到军火，而棺材瓤子恐怕对枪炮也不感兴趣。
我们只要先找到他，就一定能赢。你小子回了这么久了，这几句话嘛，还让你老子佩服。 有信儿吗？没有。你说我把房里的白石岭的烟粉、管粉全都捉遍了，以后这次我还差点叫女鬼给丢了去。你说这帮盗墓贼都上哪儿了？全都化成影儿了，我哪儿都找不着他们。爷，许他们知道自己楼子捅得太大了，跑了吧？不会，盗墓的都有自己的地盘。到了外乡，人生地不熟的更不好活，而且。 军火在他们手上，运来运去的也不方便，他们一定会再回来销赃的。那奎子，啊，你知道这附近有专收古董赃物的地方吗？哎，这都有好几个。好，每个点给我派一两个兄弟在那守着，一有什么可疑的，马上回来告诉我。好，坐。大爹。 以前这两天动过火，枪管全是药。大田，我一直拿你当家里人，就像小六和虎妞的一个哥哥。只要你心摆得正，枪管自然也能摆正。打人的时候。 才会不失准头，对吧？是。这一家老小的性命，有一大半可都全扛在你的肩膀头子上了。长官。 您还记得我吗？崔四。哎，是。钱长官，我有件事想求您。什么事儿？说吧。出来吧。崔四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钱长官，我们都是东北人，全在一团里。自打您来以后发生的每一件事儿。 我们都瞅得真真的，兄弟们都佩服您，打算以后我就跟着您干了。可别这么说，我只是个上校参谋，这个特别员也是个虚职，我可没有权利让你们跟着我干。钱长官，您不知道，我们好多人都是原来东北军的。9·18的时候，一枪没放就被小鬼子撵到关内来了，老百姓戳着脊梁骨嘛，那滋味不好受。 我没想打回去，可长官不干呢。后来，在古北口，宛平城内都跟鬼子干过，败了，败得太惨了。受到这一带兄弟们跟大部队冲散了。上官瑞看上我们的人枪，帮我们编进他们的部队，这他妈哪叫队伍？兄弟们被分到各个连里，给老兵端水端饭，还要端屎端尿，连他妈狗都不如。 我们也是有血性的汉子，好容易碰上您，请您无论如何也要成全我们。知道了，弟兄们，我会把今天反映的情况如实的向我的上级汇报。但是眼下，你们还是应该好好的在一团干。请钱长官成全。请钱长官成全。小子上我的队伍，你还弄了点。
司令，您误会了。一团的东北兵都被分散在各个连队里，和原来连队士兵之间的矛盾相当大，长期冲突。一旦开战，是个相当大的隐患。我把他们编制成一个班，那既方便管理，那也利于调配，是吧？不就是拉帮结派吗？用得着你来叫我正带兵？司令，您严重了。切甲号，我不和你计较。你别以为在我的地盘上就可以对我指手画脚。这支队伍永远都是我姓宋管的。你别想挖我的墙角。你可以出去喊一嗓子，看看有人愿意跟着你吗？啊！舍身取义，尽忠报国。舍身取义，尽忠报国。舍身取义，尽忠报国。司令，一团东北籍全体士兵向您请愿，希望能报效国家，跟随钱长官一起上战杀敌。切司令成全。设好了圈套，等着我伸长脖子往里钻。司令，我实实在在都是为了队伍。你们这些吃里扒外的东西，吃着我的，喝着我的，到末了还帮着人的忙。人心都被你收取了，我留着也没用。骨子里从来还没有这样的先例，你一定要给个说法。好，您尽管提。3天之内，把波浪和军火都找到，还要带到这个地方来。杜百元，你不是很有能耐？我答应你。你们都听见了，要是做不到，还在这个地方就地自裁。这是你自己说的，不是我逼你的。钱长官，我们把您害了。请你动用李正。向右看，去！你快点吧，通过改个价吧。你说我是从哪儿来的？你问这么多干嘛？哎呀，土星系太大，谁都不敢要你的。你不敢要？你不敢要，一言不先卖呢。哎，头儿，嘛玩意儿呢？找一下，就你这破玩意儿，我说尿泡尿长点绿毛，你拿出来就当古董卖呢？你这蒙外行的吧？弄啥嘞？你有啥好东西，拿出来看看。我今儿让你开个眼，识货吗？不出声，给个价吧。你打发要饭了吧你？哎，给动成了吧？给钱。拿来吧你。今儿让你捡一大便宜，你回家偷乐去。干他妈什么呢你？没他妈长眼睛啊你！大哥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啊！滚蛋！
好酒，来，老大，小的，想喝点？当家的，留着这小子干什么？把他给做了完了。做了还不容易啊？不过，哎，就是凑合地嘛。哎，不过他身后那个白朗啊，还真是来历不明，那手上工锋硬得很啊。万一要是撞上了他，留着这小子，关键的时候兴许能派上点用场，啊？哎，麻子回来了，看咋样？点子太硬，各个路口插的都很紧，我转悠半天，一个日本人都没看着。白天不行，那下次就晚上去，直接到他们宪兵队找他们当官的。日本人啊，开价都痛快，也不会使什么诈。这些军火呀，得尽快脱手，要不捂到这里啊，早晚是个雷呀。老大，您这是又淘到什么宝贝了？宝贝？这宝贝可是好宝贝啊，它不是地里刨出来的宝贝儿，那是天上掉下来的宝贝儿啊。交给你的货脱手了吗？脱手了，钱在这儿呢。关在瓤子吃了30多年阴间饭了啊！就你们这套装神弄鬼的把戏，是我玩上瘾的啊！到底是哪条道上的朋友啊？现了身吧！相好的，子弹都打没了，把家伙都撂了吧。我说谢子，你今天这个哭分唱的真不错啊。爷爷说话不好使，怎么的？都把枪给我放下！放下！放下！狗哥，白爷让我来救你来了啊！白爷，我就知道你不会来救我的。走了。看在你们没有为难我兄弟的份上，爷爷我就饶了你们。说，军火在哪儿？爷们儿，今儿我算是栽了，可你好歹得让我知道，我是栽在谁的手里。听清楚了。我们是八路绝。明白。那我们今天栽的还算是值啊。这些军火就在我旁边的棺材里放着呢。裴良，给八爷拿出来让他们看看。
哎呀，我真是命不该绝。今天下午，这八路娘们自己就闯到我们地盘上来了。当时我还纳闷呢，这天上怎么平白无故的掉起馅饼来了？啊？谁让你来的？还穿个军装，怕人家认不出来你啊？哟，看样子挺熟啊。这俩人关系还不一般呢。啊？那就更省事了，那就把箱子放下吧。赶紧的吧，还让我自己动手啊！英子，你又欠我一次人情啊！记住了。爷，把枪放下！我知道你不服。谁让老天爷站在我这边呢？啊！我说了，都别动！爷爷刚才说了，今天不想杀人。哎，你说你们也都是堂堂的七尺爷们儿，就甘愿一辈子躲在这黑旮旯里不见天日啊？把你们藏的军火交出来！谁想在太阳底下堂堂正正做人的，往后跟着我；不想，咱们各走各的。你白爷爷绝对不会为难你们，听见了吗？白爷，我就跟着您了。其实我们干这行也是没有活路了，以后您就是我们大当家的了。是。那还不赶紧把绳子给我解开去？你说说你来干嘛？给我找了多少麻烦！你这混蛋，你刚才差点打到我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的枪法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你要不在那乱动，我早开枪了，还用这么费功夫？是，都是我不对，我不该来找你这个土匪头子。还愣着干嘛？走啊！这一走，十天半个月，连个信儿都没有，我们都担心你跟前面几个小分队一样了呢。我是谁啊？能宰我的人还没生出来呢。你又吹，你不吹不行啊！哎，我吹什么吹？昨天晚上你也看见了，新招来那帮弟兄你也看见了，有哪样是我吹出来的？你要是能谦虚点，也不至于成现在这样。我现在怎么了？我觉得我现在挺好。我还没说你呢，你一个人跑来干嘛呀？侦查员从沙湖口回来，带回一张你的通缉令，说方圆几百里都贴满了。我一担心，就跟一班的几个战士跑出来找你。谁知道路上碰到了日本鬼子，就给冲散了。再后来，又遇到了那帮混蛋，我还以为……哎呀，干嘛呀，西子？哎呀，这军火在哪儿？他们都招了。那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走！白浪，嗯，你凭什么让人家管你叫爷？我没让他们叫，是他们自己非要叫的。胡说！你呀，你那土匪气息就不能改改？嘿，行行行，都听着啊，以后都不准叫爷了。是，白爷。嘿，就在这棵小树底下。哇！
别跑了，别跑了！半夜镯子了，镯子了，拿起来。回子啊，醒来。好。觉得没什么不容易的，也忒简单了。白兄，多谢了，钱某是却之不恭了。哎，把枪都放下来吧，啊，连黄油都没擦的枪，里边怎么可能装着子弹？看来这香味实在是太大了，把附近的狼都招来了。这段时间，白兄在沙湖口很是威风，我们把这批军火搬回去，只是为了找回点脸面而已。哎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啊！啊，哎，你可以在古董店门口撒眼线，我就不可以吗？小狼，我本来是想跟你交个朋友，是你自己失去这个机会，啊。我怕这盘菜太硬，你牙口不好，咬不动。亮家伙，临出来的时候，政委交代过我，这些军火是南洋华侨捐来打鬼子的，所以无论如何我不会交给你。两条路，一，两败俱伤。二，放我们出去。白狼，你小子可真够混的。没办法，对付浑人得有浑招啊。白狼，你说我又不想两败俱伤，又不想这么轻易放你走。还有一条路，说。这些军火先放在这儿，明天后晌，还是这个地方，就你和我，没有别的人。咱俩正儿八经的决出胜负来，谁赢了，这批军火归谁。怎么了？是不相信我，还是不敢来啊？一言为定。长官，咱真就这么走了？不然还能怎么样？等到明儿个，这帮人早没影了，跟他们哪有信誉可讲？哼，今天这种局面，我答应他肯定受不了场。白狼是个亡命徒，逼急了什么事儿都可以做得出来。那咱也不能就这么走了。你能有什么办法？趁你们不备，杀回去，来个回马枪。闭嘴！你把自己当成土匪了吗？白狼会来的。我不会看走眼。我警告你们，明天的决斗，你们谁也不能插手，谁也不能把这事说出去，要不然就立马从我的队伍里滚蛋。动作快点！这么多家伙，咋又出来了？哎呀，你看咱们能变多少变多少啊！慢点，这家伙怎么不是咱往回走了？干什么呢？谁让你们动的？
放回去。不许放。都放回去。把盖盖上，土埋上。今天晚上在这守夜。明天钱江浩来的时候，你们都在山下等着。我要是赢了，把枪拿回去。我要是输了，啥也别说，散伙。我说白爷，咱空城计已经玩了一次了，要是他们要醒过味来，他们要折回来，咱们可就全完了。你要是害怕，你就滚蛋。我一个人在这儿，都滚蛋。看什么看？说出去的话泼出去的水，还能收回来咋的？哎，你刚才说空城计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没事的时候，我让他们拿木头削着玩的，懂吗？刚才要是露馅了怎么办？你会把他们害死的。兵不厌诈，你懂不懂？我要是有这些家当，我还要这些军火干什么？长官，您真打算明天一个人去？是啊，照我刚才说的去做。记住啊，把我的马喂好了，明天一早我就出发。其他的事情就不用你们帮忙了。嗯。你看见胜了？啊？您小子空着手回来的，连根毛都没捞着。再过两天，这小子就要提着他的脑袋瓜子来见我了。白狼，我告诉你，这批军火现在是属于八路军独立团的，你根本没有权利拿去打赌。少在这跟我胡咧咧。他们是敌人。信誉是对朋友来讲的，对敌人根本没有信誉可言。别跟我在这儿咬文嚼字的，我听不懂。我就知道我一生下来就是个爷们儿，是爷们儿就得说话算数，要不然连个娘们都不如。我这批军火现在是谁的还说不定呢。明儿个要是我赢了，算我完成政委交代给我的任务；要是我输了，算我白朗没本事，我这一百多斤交代了，行吗？但不管输赢，这都是我自己的事儿。谁要是想插手这件事儿，别怪我白朗翻脸不认。行了，明儿个的事儿明儿再说啊，咱也不能在这荒天野地的干耗着呀。老孟，整点酒去。你怎么来了？听说你跟上官瑞打赌了，三天之内要找到军火。是啊。哎呀，你打这个赌干什么？三天，你当自己是神仙啊？我用了一天，就已经找到了。你又要干嘛？你明天就要决斗了，你今天还喝酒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我就是因为明天要决斗了，所以我今天才要喝。把手拿开。我明天要是赢了，我回团部肯定喝不了。我明天要是输了呢，反正今天也是最后一顿，横竖我今天都得喝个痛快。你说，你还拦我干嘛呀？你。好啊，喝吧，醉死到明天就不用比了。哎呀，好酒啊！来，我倒上。来，哥，你明天真的要跟他比吗？当然。白浪的枪法你可是知道的。
我的枪法你们谁都没见识过，你怎么知道我就会说？哎呦，你就不能不跟他比吗？都走到这一步了，不能。你们活得不耐烦了，非要走这条道，你们两个都是英雄，都活在世上该多好。有别的道，但我走了，就不是钱家好；他走了，也就不是白狼了。